咱们这租了6年了，没有1点误车了。我来学习一下你最近。没有，你收工去。好的，感谢乐乐。那个时候没吃啊？啊？那个时候没吃啊？反正掉了，前面有关用路，没办法。我把包给那个给弄了。一个，就那么一个电视。对啊。这毛上都干啥都。哎。我这工作老三法了。好。在人们森林中，我一步步走。快点吧。下来。啊，他就说不